大家好，我是 Miki。 近期的焦点非常石油塘珍海站已目送，而七折开价，成功在淡市之中突围，狂收超过38000张飞，打破青衣号景湾1997年收飞大概30000张的尘封纪录，荣登新盘票王。上个礼拜六进推626伙标准分层户，亦都一 Q 清袋，成为超过8年以来单日沽出最多单位的新盘，套现超过39亿。根据成交纪录册显示，最多买家选用建期有557伙。至于发展商特别为三房买家提高的高成数按揭呼吸 plan， 就有46伙的买家采用，占这一轮可售三房单位总数110伙，大概42%。低价策略凑效，长实于是乘胜追击，将原本计划现楼推售的珍海站一变为今个礼拜应市公布首张价单。珍海站一提供228伙，涵盖一房至到三房间隔，当中全数两房和三房单位都可以享有维港海景的。首批50伙折实平均尺价15250元，比起珍海站二首批均尺14997元高大概1.68%，入场费是358800元。要留意啦，日前出席报道过珍海站二的向余客，将可以优先认购一期的单位，同埋享有1%的折旧优惠，每人可以购买最多两个单位。受惠新盘热卖，过去周末一手成交录得656宗，是超过一年以来最旺的周末。同珍海站二差不多时间展开销售，同样有折让的恒地红磡 Big Circle Greenwich， 虽然就被抢去了关注了，但周末两日都录得13宗的成交。经过两轮销售，至今卖出了64伙，占已开售单位大概77%。至于同系鲗鱼涌对 Hoban， 周末亦都连沽6伙的一房户。在珍海站未开售之前，一手市场只有大概102宗的成交，承接力薄弱。有代理早前就更加将全年16000宗新盘成交的预测调低12.5%，去到14000宗。至于成交金额，就由年初的1900亿下调去到1560亿。不过从上个礼拜六售楼处的人潮来看，市场的购买力仍然是未刚确的，而且某程度上亦都成功为楼市摸底，为之后发展商推盘提供了一个好好的参考。而我们认为部分发展商将会沿用大幅折让的策略，第三季新盘的折让幅度有机会扩大至到去10%，创纪录新高。新盘平卖加埋升摩夹击，二手市场继续处于挨打的状态。虽然在新盘带动气氛刺激购买力释放之下，带动周末主要代理所录蓝筹屋苑的成交反弹了1倍，介乎3至8宗，但二手业主仍然需要让步，扩大减价幅度来去促成交易。今集就找了3宗题同大家看看。第一宗先睇睇荔枝角美孚新村三期百老汇街中高层一个717尺嘅三房单位，原本开价860万，房本唔够一个礼拜，大幅减价115万，获区内分支家庭以745万承接，尺价大概10000元。虽然险守10000元嘅关口啊，但仍然低过屋苑平均尺价11642元。不过由于原业主喺2000年嘅时候以226万买入单位，所以大劈价仍然可以大赚到519万离场，咁持货大概23年，期内升值超过2倍。第二宗嚟自蓝田汇景花园，面对住隔离区新盘低价抢客，原业主都要面对现实啊，劈价130万先获承接。成交嚟自一间实用612尺嘅三房单位，由于层数极高，可以享有开阳景观。原业主7月放盘嘅时候咧，叫价系990万噶，其后多次调整叫价，最终以860万沽出，尺价14000元。不过由于原业主同样喺10年前以695万买入，所以账面可以获利165万离场，持货10年，单位升值大概23%。不过早几年买入单位的业主就没那么好彩了，多数都要蚀让离场。最后一张是元朗 Park Yoho La Poly 一个251尺的开放式单位，原业主在2019年一手以4526000元买入单位，早前已经以蚀让价330万放盘的了，最终以320万逆手，尺价大概12000元，账面净蚀超过130万，持货4年，单位要贬值近30%。珍海站二抛出第一个深海炸弹之后，为市场划出了一条新的参考尺价，预期二手业主扩大议价幅度求售，整体楼价仍然有下调的压力，但相信部分新盘向余客逐步回流二手，将会带动二手屋苑承接力，估计会量升价跌。今集先讲到这里，我们下集再见。